老汉被捕的原因还没有查明，组织会慎重考虑如何营救。你关于重建情报的建议，组织会采纳，但是你不能代替老汉，直接跟老强联系。可是现在没有可是，这是为了安全考虑。这是我最后一次和你接头，从现在起，你要进入休眠的状态，等待新的情报通道建立。欢迎下次光临。我忽然意识到，这不是一次普通的会面，而是一次秘密接头。要真是这样，就绝不会在可能被监听的电话中，采用时间和地点都如此明确的联系方式。先生，欢迎下次光临。抱歉，是。在那边，追！别跑！别乱开枪！这是镇痛剂啊，也许你这样的人并不需要。白秘书，上次轮盘赌算你命大，可是这次我就不敢保证。黄处长，我都说过了，
我不是老鬼，我跟共产党毫无关系。你他妈红鬼呢？从你家里搜出来是不是共产党的亲爹，还敢说你不是共产党？赵管家是我冒认的，我都不知道他跟共产党还有关系，可能他自己都不知道啊。不然王处长审了他这么多天，不早就该抓出铁证了吗？今天就不会把我放出囚庄了呀。哼，刚把你放出去，你就跑到天台上放黑枪，不是共产党你跑什么呀？跟踪黄雀还想杀了他，你不是就在替共产党出奸吗？老子要杀的人是潘汉卿。1天2次消炎药，一定要记得谨防伤口感染。多谢，也谢谢顾传王。你见过我？我身后的这面墙上挂着9大航海大国的石柱，你桌角上摆的书是英德原版的船舶专业论文集，这支钢笔市值至少在1000美金以上，而且我想在整个杭州城应该也找不出第2间这样的书房了。徐恩曾亲手带出来的人，真是火眼金睛，透人肺腑。我说的不对吗，李明成？顾传王说的不错，不过我刚才讲的话还没说完。您也许真的是顾先生，但您绝对不是一个单纯的富豪。您的贴身秘书包扎手法极其熟练，很显然是受过特殊训练的。刚才他给我用的那种药，是严格管控的军用物资。我想，就算顾传王家里，也不会日常备用吧。所以，你今天救我，显然不是一个巧合。当然不是巧合。我的女儿顾小梦，你的妹妹李宁玉，现在都被关在囚庄里。听说你一定要见我，是至少有3个人在场。那现在说吧，为什么要杀潘汉卿？你跟中统和共产党什么关系？我不为中统，更不为什么共产党。我要杀他，是因为在10年前，他杀了我的父母。10年前，我的父母之所以要到兰心大剧院去看那场演出，是因为那天是我的12岁生日。我老爷，老爷从那边走，快去看一看。儿子来。你是裘家小少爷，就这样，你在那儿见到了杀害你父母的凶手，就是潘汉卿。很可惜，我没看到他的脸，但我看到了一个头顶。于是我成了孤儿，隐姓埋名，流浪在上海滩的街头。自那之后，我对所见的一切过目不忘。我最难忘记的还是那个头顶。
昭君不知惠树，惠姑不知春秋，此小年也。真是够迟钝的。第一次听到这名字，就应该知道你是假的。潘先生，你真的以为最精密高效的情报系统是建立在你们的战场上吗？当然不是。现在的情报系统是建立在商场上。不够精确。与其说是在商场，倒不如说是在海洋上。最险恶的环境，最没有道德的人群，是最容易刺探信息，以供决策。而且还要有一个能够平衡各方面的利益的决策制度。因此，现代的间谍和民主的制度，最早是诞生在海盗船上。可是，当海盗船退出了海洋，谍报和民主却留在了海上。船王的王位从来都不是建立在船上，而是建立在发达的情报系统和关系网上。每一条船都是一个情报站，政治的、经济的、军事的，甚至唐宁街的男女关系、白宫的残羹剩饭，都要收罗在内。所以潘先生，你说的对，我不是一个单纯的富豪，而是一个跨越了大洋、拉平了时差的商业大间谍。可是通过刚才一番交锋啊，我已经非常信服顾先生的实力了。可是呢，这顾先生为什么对我的生平这么感兴趣？我呢，就是一个草芥之命，跟人家唐宁街、白宫啊，那可不能相提并论。很简单，我只有一个宝贝女儿，她不愿做海上间谍，愿意做战场上的。在把她送进去之前，我不得不对司令部的人事关系清查一遍，包括李科长，自然也就包括了潘先生。那想必顾先生，你也应该早已经警觉到，贵千金现在的处境，早就脱离了您的情报系统了。我也想提醒潘先生，裘庄事态的发展，也远远超出了你的能力范围。为了你的安全，不要再插手了。交给我吧。为了女儿，我要尽力保护所有的人。至少，为了你的亲人，能够让他活着走出裘庄。啊，刚才潘先生不是也说了吗？相信我的实力，不是吗？裘庄的财富啊，不是来源于什么江洋大盗，而是你们日本的黑龙会。我父亲曾是同盟会的早期成员，专门负责通过黑龙会，从支持中国革命的日本财阀手里筹集起义所需的款项。可是他私自携款潜逃了。说下去。所以他修建庄园，逼居闹市，既不通关也不行商，就是为了躲避国民党和黑龙会的缉捕。所以张司令找到你，你俩就一拍即合，你改名白小年。我要这么说的话，王处长一定不会相信了。我答应张司令，进入司令部替他追查那笔宝藏，不是为了金钱，而是单纯的为了复仇。我父亲生前一直担心遭到国民党特务的暗杀，兰心大院的那个凶手身手利落，善后干净，一看就是专职暗杀的职业间谍。所以我进入司令部，因为那是最容易找到间谍的地方。从此你就养成了2个习惯：查看档案、调查隐私，还有就是站在高处俯视人的头顶。这2年，不光是司令部，大半个杭州城的头顶我都看过了。
惜国君简犯皆不是啊。直到了那天的夜里，你躲开，林宁玉，你少在这儿装蒜，咱俩根本就不是一条路上的人。是他，一定就是他。再后来，金生火对李宁玉的要挟，加上我审讯的结果，都确凿无疑地证实了潘汉卿就是当年杀害你父母的凶手。你忍了这么多年，真不容易。那你有没有想过直接报复李宁玉呢？因为我是裘正恩的儿子，即使是报仇，也不会这么卑劣。一个窃国大盗的正直家风，我父亲不是贼。黑龙会成立的目的，就是为了侵占我国的东三省。如果同盟会接受了他们的金钱的话，就得满足他们的欲望。我父亲在拯救这个国家。他没有说错，谎言可以编造，但愤怒无法伪装。大佐，他话里有漏洞啊！白小年，你别装了啊！既然在上海遇害，你为什么不离开，反而留在上海流浪啊？你父母是死了，可是你哥还在，你家还在啊。他就不是我的亲哥哥。你说什么？他和我的大姐都是大太太所生的，大太太死得早，他们就把这笔账落到了我的母亲身上。而且上海出事之后，我就一直在怀疑，就是他和大姐传到了一个什么外人。你等等，你等等，你刚才说你大姐，你什么时候你哪又来的大姐了？裘庄的故事已经牵涉到了我国的黑龙会，我必须立刻向松井司令报告。从现在起，这里没有任何人再有资格去审问的。是。白秘书，不，我还是应该叫你裘少爷。你现在的性命说贵重，价值连城，说亲近，全记在你的舌头上。在裘庄我可以保护你，但是一定好自为之。辛苦你了。既然你被埋伏袭击了，就说明你已经被人跟踪了。我在城西有一栋别墅，不起眼，但是日本人绝不会去碰它。啊，紧急的时候，你可以去那里避一避。多谢。对了，顾先生，有个问题一直想请教你一下。请讲。就是那个龙川肥原，我一直查不到他的真实履历，不知道顾先生这边有没有他的真实底细呢？略知一二，但还不能告诉你。我只能说这个人无名无姓，非人也非鬼。看来顾先生啊，对于您的情报，并不像您的药品和避难所这么慷慨无私。潘先生应该知道，做间谍应该比普通人更会适可而止。所以，我绝不会把我亲人的性命托付在适可而止的慷慨上。但是我绝对不会拒绝您的施舍，因为我还要继续行动，直到救出我的妹妹。告辞。
者好茶。你我相见，本该把酒，可我这年龄，也只能与你饮茶了。晚辈还口。大太太死得早，他们就把这笔账落到了我的母亲身上。而且上海出事之后，我就一直在怀疑，就是他和大姐串通了一个什么外人。烦你转告，他再也不会见到我了，永远不会。果然，一切都是你的了。站住！你私自嫁了人，可我还是你的父亲。留女儿住最后这一晚是本分，等到明天天一亮，你就跟他走吧，永远不要回来。父亲大人为什么要杀我？就因为我是日本人，娶了令梅是吗？我不会放弃的。哎，好，走吧。金处长着急了，一定是挂念贵千金吧？这人老心就小了，过去能装得下五湖四海，现在这心里边只能装得下各不各亲人了。换衣服去。小孟，别跟顾传王赌气了，还是回去看看吧。没有父亲不挂念女儿的，不要任性。就是因为想见爸爸，所以才不敢回去。我怕走出这道门，就再也回不来了。就像是昨天，王处长恩准白秘书出去放风一天，今天回来，可现在他人呢？该不会被你偷偷藏到西楼给杀了吧？顾长，你真是爱说笑话，怎么可能呢？啊，说起来也是巧了，城里最近呢正在闹霍乱，白秘书回来之后觉得肠胃不太舒服，大佐就送他去军医院排查排查。放心吧，香川医师和大佐是参军的同年，而且治霍乱他最拿手。玉姐，我还记得你教我的第一堂课。是吗？可我不记得教过你什么。你教我如何撒谎啊，你忘了？就在密码船上，你和金处长教过我怎么说谎。连一个谎都说不好，你能协助我什么？请指教。我刚刚哪里说错了？你没什么地方说错了，就是细节说的太多，这些都是为了编造谎言，增加可信度会留下的刻意痕迹。王处长，刚刚您说了，这香川医生和大佐是同年参军，治疗霍乱最拿手，加了这么多无谓的细节，而且你又说得那么流利，我一听啊，就是假话。哎呀，顾上尉冰雪聪明啊，全猜对了，那我就别瞒着大家了。
白秘书没病，不过现在正在接受单独的调查。至于原因嘛，白秘书从裘庄出去之后，就袭击了李上校的丈夫，或者说是哥哥。袭击？什么袭击？从现场来看，只受了一点轻伤。放心吧，死不了。我这白秘书也真是狠，查档案的时间太长了，枪都不会用了。李上校，你为什么不问问我白小年为什么要袭击潘先生？这还要问吗？他曾为徐恩曾做了太多的事，抓了太多的人。只要身份暴露，中统的人不杀他，也多的是人要杀他。李上校这是在说我吗？放心吧，我金某人这一生虽然是有仇必报，但现在是只求自保了。这潘先生现在如果还在徐恩曾跟前，他随时都会要了我的命，我当然非要追究不可。既然这位仁兄现在已经放下屠刀，我又何必再动杀念？更何况，我们现在还是同事，做人留一线，这日后好相见嘛。好，走了。金处长，但愿明天再见。既然心中无鬼，明天肯定相见。哦，对了，还有这霉豆腐，明天就免了，后天照旧。是今天早晨的吗？是。看来，戴局长交给小孟的任务可以完成了。金处长，脱离苦海，满面春风啊！娇女在家惦记，只可惜这明天还得回来。快了，快了！等吴大队一醒过来，特务机关办完所有手续，这事算了了。金处长，回头立功受赏，千万别记恨小弟。但愿如此吧。停一下，停一下！我就在这下了。哎，金处长，你家不是在下堂街吗？老天呐，你把我送到家，还准不准我出来？当然可以。那不就完了吗？进裘庄那天晚上，我就跟你说过，我要陪女儿做件大衣，这可是定做。这家裁缝铺，头儿姐都是要预约的。我进裁缝铺给女儿打个电话，让她先过来。这一天的功夫耽误不得啊！再见啊，谢谢了。大哥，这怎么办啊？我哪知道怎么办？你问我怎么办？把监视机匠人都叫过来，给我盯死这老头。哎。老师好。
师好。老师好。哎，宋老师回来啦！啊。宋老师，宋老师，这是您的教案，带在办公室里了，工人就先送到我房间了。谢谢啊。太客气了。金生火一直在里面，就没有出来过。可以吗？可以。设计方在厂里。好，那您的这个料可以自己机子，这是您买的料，拿走。好，谢谢老板。好，欢迎下次啊。谢谢。哪怕就当一天婊子，也洗不掉这一身的糖子味。老头，你出来啦！都跟你说过几百遍了，庄重庄重。一个体面人家的小姐出门一定要庄重。你嫌我给你丢脸啦？你发现没有，对面那几个人，就是王天祥派出来盯着我的眼线。什么？别回头看。要想当司令的女儿，就得长点司令女儿的眼色。待在上头的人，连人心都看不透，反倒让人家看透。到那时候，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。整天不是上了密码船，就是进了阎王殿的，一天到晚神神秘秘、鬼鬼祟祟的。哎，那个龙川大佐，看起来倒不像个鬼子啊。那个日本人可是个真鬼，碰不得。走，我答应你的，要给你做电影里的大衣。过来，挑挑布料吧。
雀确定是这样吗？你一会儿还得回去啊？他们搞什么鬼啊？我反正也不是那个老鬼，我怕什么呀？干脆咱们跑吧，就现在，跑到上海去，或者出洋。不跑了。这数年之间，从南京跑到重庆，又从重庆跑到杭州，跑不动了。咱们爷俩这辈子就留在西湖边上，哪儿都不去了。不管邱庄里捉住哪个是鬼，这张司令的位子怕是不跑了。反正那个取而代之的计划，我总算走完了一半。那另一半呢？掌柜的，哎，来了。这紫红色的我要了。好的。再来一件花呢的。金处长，王处长，您这是有突发状况，得劳烦您跟我回去一趟。为什么刚才出来？王处长，咱们同事一场，放轻松点儿。我女儿胆子小。掌柜的啊，我要订2件，一件紫红色的，还有一件花呢的，2件都要加狐狸毛领，毛锋要最厚的，就不要仿着电影里的样子了，还是照着英国人大衣的样子做。好，穿得久点儿，做工要细一些。哎，这今年的冬天。怕是得冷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哎，金处长，王处长，你放心吧，害我女儿的事情我是不会做的。那是最好。保险柜的密码记住了吗？留给你的东西都在里头。登不上塔尖儿，看不透人心，那就老老实实做个小人物吧。路上的蚂蚁最容易被踩死，可平白无故，谁会去踩它呢？对吗？孩子，孩子呀。老头，金站长作为一个间谍，真是高效啊！筹球庄不到3个小时，中共地下组织就收到了情报。你们戴局长果然是名不虚传，培养的都是顶尖的高手。大佐，这是什么？